回到节目现场，以一曲《鲁冰花》走红的歌手曾淑琴，最近现身为保养品站台，还献唱了《鲁冰花》，就连美容大师牛尔也一起合唱。好久不见的歌手曾淑琴演唱成名歌曲《鲁冰花》，依旧相当动听。美容大师牛尔老师也难得开金口一起合唱。最近就有化妆品业者发现了鲁冰花的蛋白能够让肌肤保持活力弹性，于是加入保养品当中，抢攻熟龄肌市场，并且找来曾淑琴站台代言，让曾淑琴笑说自己跟鲁冰花真的很有缘分。日本311强震之后，台湾的爱心感动了日